你知道宇宙到底有多大吗？一定要认真听我讲完，这个视频很有可能颠覆你的认知。这是波音747，世界上第一款民用大型客机。这是哈雷彗星，唯一能用肉眼在地球上看到的彗星。这是谷神星，由岩石和冰晶颗粒所构成的矮行星。这是月球，人类唯一踏足过的非母星星球。这是木卫一，拥有将近400多座活火山，太阳系中地质活动最频繁的卫星。这是水星，太阳系中昼夜温差最大，同时也是最靠近太阳的行星。这是火星，曾极有可能存在过生命的行星。这是金星，太阳系中最热的星球。这是地球，太阳系中唯一存在生命的行星。这是巨蟹座55E，整个星球都遍布着价值连城的钻石。这是海王星，太阳系中最寒冷的行星。这是天王星，一个四处散发着臭鸡蛋味的星球。这是土星，拥有着太阳系中最明显的光环。这是木星，太阳系中最危险的行星。这是 HDI00546B， 人类已知宇宙最大行星。这是太阳，表面温度可达6000摄氏度的古老恒星。这是深秀七，700光年外猎户座中最亮的恒星。这是深秀四，640光年外猎户座的一颗红超巨星。这是盾牌座 UY， 人类已知宇宙最大恒星，位于5000光年外遥远的盾牌座。这是黑洞星，一类在宇宙早期形成且拥有极大质量的假想恒星。这是太阳系，位于猎户座悬臂上的一个行星系统。这是 TON618， 一个位于猎犬座且拥有极高亮度的类星体。这是奥尔特星云，一个将太阳系包裹其中于51年前形成的星云残骸。这是蟹状星云，位于6500光年外英仙臂的一处区域。随着距离的不断拉远，屏幕上开始出现一个个闪烁的亮点。没错，这都是如太阳般数以亿计的恒星所散发出的耀眼光芒。当这些恒星系统累积到了一定数量的时候，便形成了庞大的银河系。这是一个直径可达10万光年、拥有着超过1000亿颗恒星的古老星系。你以为这就是全部了吗？更让人震撼的是，在宇宙中还存在着数以亿计如银河系般庞大的星系，这些星系共同构成了我们所熟知的可观测宇宙，同时也是目前人类所能认知的极限。但你有没有想过，在可观测宇宙之外，很有可能还存在着数不清的多重宇宙，而在这每一个宇宙中，都有一个一模一样的你，做着一模一样的事情。细思极恐，没错，这就是我们的宇宙，我们永远都无法走出的宇宙。如果说文明的意义在于延续，那个体的意义又是什么呢？我们穷尽一生所追求的名与利，所纠结的功与过，仔细想想，真的有那么重要吗？这短短的一生，我们到底该追求什么？我们又该放下什么？在看完这个视频后，相信你的心中已经有了一个全新的答案。我是舰长，我一直都在。